这只河狸正在用牙齿嗡嗡嗡地啃咬树干，直到咬成可以掰断的程度，小家伙便将其取下运往河边。为了不让洪水冲回水中的家园，河狸们需要在天黑前收集好木，才完成大坝的修筑工作。他们有的用牙齿，有的用工具，先是密切配合将树干分成3段咬断，接着再利用尾巴将其一根根的运往岸边，然后交由水中的河狸负责房屋的搭建以及大坝的修筑工作。此时河狸族长会在边上时刻监督，一旦发现有偷懒的小河狸，他便会立马冲上去一阵责骂，随后不由分说地将其拉走教他干活。可即便这样，小家伙还是不放过任何摸鱼的机会，睡起了大觉。而这样的后果就是遭受到无情的打屁股惩罚。委屈的小家伙疼得眼泪直流，为了继续偷懒，他抱起一块小面包便往森林深处走去。没想到撒下的一点点面包屑却被跟上来的小鸟们偷吃了干净。这下小家伙彻底迷失了回去的方向，他焦急地在森林中呼喊奔跑，可始终没有得到回应。眼看天快黑了，四周的一切都显得那么诡异，小河狸不禁为自己的鲁莽行为感到后悔，抹起了眼泪。但不好的事情远不止于此，一只馋嘴的大灰狼已经盯上了他。为了将小河狸吃掉，他故意假扮成路口的百事通，就等着目标上钩。见此的河狸询问他回家的路怎么走，大灰狼给他指明了相反的方向，随后趁小家伙赶路的时候，偷偷在前方撒下大量的面包屑。小河狸以为这就是回家的路标，赶紧跟了上去。可很快他就意识到自己落入了老狼的圈套，看着眼前的大灰狼，小河狸吓得惊慌逃窜。可此刻被关进房子的他就如同瓮中之鳖，刚想跳出窗户，结果却被老狼挪开，一头撞在墙壁上昏死了过去。老狼将小河狸放在传送带上，就等着将其扒皮制成大衣，然后吃得掉。此时一艘巡逻艇刚好从上空飞过，里面的超人鼠一看到这情况，立马飞奔而去。就在老狼举起锤子准备砸落时，超人鼠瞬间破窗而入，砰砰几拳打在他的鼻子上。吃痛的老狼只能连连后退，而后反手一击将其锤进地底。本以为这样就可以将对方解决掉，不料超人鼠又从土里飞了出来，一拳将他的鼻子打掉。好不容易将鼻子捡了起来，超人鼠又揪住他的尾巴拽到天上，一阵720度旋转，接着丢到大树上，老狼的皮毛都被扒了下来。气急败坏的他拿起木棒就要进行反击，然而万万没想到，超人鼠只是轻轻打出一拳，就将其轰飞到了1000米之外。受伤的老狼也只能落荒而逃。事后小河狸被超人鼠救了下来，族长很感谢他的仗义相助。而从此小河狸再也不敢偷懒，每天都砍伐上百棵大树才肯休息。